它这个是这样的，它里面是都撕完了，就这样，估计是这里没粘紧，这边是干了啊，这里还是拆的没错的，就是估计就这个问题了。我给你量一下那有多深了，这里就有那么深了，1.5厘米，深度是1.5厘米。就这边是干了，这边漏水，但是漏的很小，看了几乎没看得到。记号已经做好，我们拆一下，然后再装上去啊。估计它生料带拧的太往后面了，它吃不到力气。没有漏了啊，之前一开水它是这里有留一点点了，现在开那么久了没有了，没事，小问题。已经修好了，看，现在开水10多分钟了。之前只要这里一漏一开水，它就会有一滴滴下来。没事，小问题的，就是它生料带拧的太往后面了，要抢前，要往尖里面多放一点生料带，因为这个它离那个距离比较短，它吃的比较短，多放点，反正是不漏的，只要你不用暴力的去使用它，它不会漏的。好，现在是不漏的啊，可以了。有水是有水，好的，没有问题的呢，已经好了，不漏了。